如果你还在为 MCP 的粘性绘画和负载均衡头疼，那这次 2.0 更新就是为你准备的。彻底抛弃握手流程，单次 HTTP 请求直接调用工具。就这一步，这次的主角是 Anthropic 在2026年7月28日正式发布的 Stateless MCP 规范。它的核心目标明确，把 MCP 从一个演示玩具变成真正的生产级代理基础设施。很多人误以为 MCP 是必须长连接的，其实它本质上可以完全无状态，像 STPI 一样简单。回顾过去8期关于协议演进的追踪，从最初的工具调用探索，到今年7月智能体深度整合复杂业务流程，这次是架构层最重要的一次修正。协议从2025年9月的 CP1442 提案就开始酝酿，终于在今年5月21日锁定 RC 版本，经过10周验证窗口后落地。Simon Willison 最近做了个实测，他部署了 Dataset MCP 工具，直接问 Cloud 关于他博客的问题。Cloud 自动把请求拆解成了7条 SQL 查询，流畅跑通了整个流程。这是在 LLM 0.32 RC2 版本下完成的，完全不需要之前复杂的绘画保持。为什么说这是生产级改进？以前的协议必须维护 Session ID， 导致你没法用普通的轮询负载均衡。现在彻底去状态化，每台服务器独立处理，重启也不断链，水平扩展瞬间拉满，把绘画状态从传输层踢出去，改由模型显示持有标识符、句柄来管理。现在工具返回一个标识符，模型在后续调用时把它传回来，这让审计变得全透明，甚至连小模型也能稳稳驾驭状态流转。很多人为了图方便，直接给 Agent 开一个 Shell 环境，风险太大。Stateless MCP 把所有的工具调用都限定在可审计、可沙箱的框架内，这是它能回归生产环境的关键。如果你想上手试试，用 MCP Explorer 就行。这是一个无状态的 Python 命令行工具，甚至不需要安装，直接用 UX 就能跑。它能帮你像探测 Arrest API 一样去探测任何 MCP 服务器，看看它的工具定义。可能你会问，这跟 OpenAI 的 Function Calling 有啥区别？ MCP 的核心优势在于它是一套通用的协议标准，不像各个平台的私有方案，更适合复杂的跨系统集成。也要提醒大家，现在生态还在磨合期，官方文档的日期有小瑕疵，比如2026年7月31日那天其实是周五，不是周二，而且有12个月的旧协议过渡窗口，这意味着旧版生态迁移还需要时间，不用急着全量重构。社区现在很兴奋，认为这是 MCP 的救命稻草。当然，也有人担心，如果对话轮次太多，这种显示句柄会不会带来额外的 token 开销，以及企业级网关该怎么做统一的限流，这些还需要进一步观察。最直观的指标在这里，遗留协议起码要2次 HTTP 请求，现在只需1次。这1倍的性能差距，在大规模并发下就是巨大的成本节省。账就这么简单。无论如何 ，Stateless MCP 的出现标志着 Agent 基础设施的重大转向，从随意组合走向了标准化交付。这可能就是下一代企业级 AI 服务的底座。Anthropic 给出了12个月的弃用缓冲期，现有的系统还能跑，有充足的时间在保证生产稳定的前提下，分批次迁移到 Stateless 版本。Stateless MCP 不仅仅是协议的简化，它其实是在帮开发者找回对 AI Agent 的控制权。如果你常处理敏感文件，装一个试试，反正开源不要钱。